还有谁？师姐，该师姐了吧？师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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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好了啊！我也很厉害的。师姐，加油！师姐，加油！加油！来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！ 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小武你,你是不是用了很,很大的力气？我没劲了，你使劲啊，师傅！ 喝酒，喝酒，喝酒！我也喝。哦。师姐，我跟你说那么多，你到底听了没有啊？我才不听呢，随便你说什么。 要喝，一定要喝！就冲你这么帅，人这么好，我也一定要再喝一杯。呃，行，看在你这么会说话的份上，可以再喝一杯，最后一杯啊。 你的脸好小啊、哦！ 也许是星天注定的安啊！幸福来的太突然了吧！第一集直达大结局，我的恶魔邻居立地成佛了。 态度友好，细致体贴，该走暖男路线了。不对啊，他怎么突然变成一个暖男了？该不会又有什么阴谋吧？哎，算了，管他什么阴谋呢，不搞我就行了。我先开心开心再说。 不行吧？恶魔邻居的大结局那是什么呢？大魔头改邪归正啊？这也太没意思了！不行，得给他加条感情线。嗯，我直接给女主加个男朋友比较好，加一个我喜欢的类型。 南星磨磨蹭蹭的走回家，熟悉的小路此刻变得如此陌生，他的心抖得像风中的树叶，叫嚣着，不想面对隔壁的恶魔。他多么希望此时能有一个暖男出现，对他上演英雄救美的戏码。就在他默默祈祷时，一个温暖的声音从背后响起：“姑娘，你还好吗？” 我没事，我就是走路走的有点累，想蹲下休息一会儿。记得不要蹲太久了，蹲久了站起来会头晕的。这个男朋友。 还是跟陆大侠一样啊，不过帅啊，明明也是个暖男啊，彬彬有礼的，这就是。